今天我们要来吃素了，很多朋友都说我每天都是大鱼大肉，今天是看不到一点肉。冬瓜现在也比较相应，只要5角钱一斤。这一块冬瓜的话是1块6角钱。这块冬瓜今天我们就要给大家分享2个做法，一个是非常经典的川式，还有一个的话就是现在比较流行的网红做法。2种做法也肯定都是很受女生朋友的欢迎。冬瓜去皮洗净后，现在把它切开哦，把籽全部去掉，不要。我们先来做网红冬瓜，我们先来切这个网红冬瓜。现在的话，给它切成厚薄均匀的片。这个厚度大约在多少？应该是5个毫米左右，不能太薄了啊，太薄等一下全部会融。现在的话，我们来切第2种做法的冬瓜。第2种做法就要给它切成小条了。香料的话，准备一点香菜，洗干净后切成节；小美辣切成圈圈；大蒜籽先给它配一下之后剁碎；加入一点香油、生抽酱油，炒熟了备鸡麻，一丁点辣椒红油，不要太多了哦。糖、盐、味精。搅拌均匀就可以了。再来准备上一点姜葱，给它切成长节。锅内烧水，下入这个冬瓜片，先焯一下水，来1勺盐，再来上2滴植物油，冬瓜大约煮3分钟后，用漏瓢给它漏出来，不用透凉啊，不用透凉。放入碗中，淋上刚才调好的这个味汁。这是一道非常受女生欢迎的减肥菜谱，并且做起来也简单、经济实惠，吃起来又对。香菜节给它放上去，这道菜就已经完成了哦。现在我们来做第2种做法，也是最经典的川式做法——背油冬瓜。首先来一点背油，就是色拉油，来一丁点色拉油哦。然后这个是什么？大家应该知道吧？新能源的猪油，背油冬瓜就是用猪油烧的。不要把油温烧得太高，避免等一会儿做出来有那个黑点点就麻烦了，就不好看。3成油温的时候下一点姜葱，燃一下，把它燃香，再下入冬瓜条，翻炒匀净，加入水，烧开过后调味一点盐、糖。谷氨酸钠、胡椒粉，胡椒粉放不放都可以哦，因为放了它的颜色肯定没那么好看的。用中火给它烧够6分钟的时间，冬瓜的时间烧来差不多了，这样把里面这个姜葱叼出来不要。家庭条件比较好的朋友，这个时候还可以放2颗那个枸杞进去，我家里面没有，今天就不放了。现在的话，用水淀粉给它挂一个薄芡，芡汁收紧过后就可以关火出锅了。看到没有？这个颜色，外加上这个味道也是特别的香。最后的话，还是放2片这个香菜叶子在这中间，点缀一下，美味继承。非常好吃的冬瓜2吃就做好了。第1种做法微辣开胃，并且油脂比较少，很适合正在减肥的朋友们和女生。第2种做法背油冬瓜，吸收了猪油的香味，素菜也能够吃出肉的味道，非常的过瘾。喜欢的朋友可以收藏着，有时间的时候试着搞一下，不喜欢的也免费看完就3个。最后我要来给大家吃一下，看这个到底好不好吃。首先是白油冬瓜，说起白油冬瓜，我想起了一个事情。不是以前我跟大家说过，有一个胖胖的舞蹈老师吗？很可爱也很漂亮。那个我以前成都上班的时候，有一天中午我在斗地主，不是我们2点钟下班之后吗？斗地主的时候，
他也点菜，又点了一个贝油冬瓜，那天是我烧的。有那种冬瓜的清甜味，连吃3根味道好。就是这种冬瓜这种清淡菜啊，吃了不会长胖。大家看这道菜，这道凉拌的冬瓜，吃之前给它拌一下，或者是从下面夹起来，下面的才有味道。它能不好吃吗？不好吃找我。超级的巴适。我个人觉得还是这个贝油的好吃一点。贝油的话，毕竟是川菜嘛，我四川人，这个是网红菜。网红菜的话，就是比较适合那种都市丽人小姐姐，像我这种农村大叔的话，还是吃回锅肉、吃烧饼哎，有点微微的辣味。老板的话，按道理说他应该是喜欢的。建议大家2种做法都去告一下哈，因为冬瓜的话又香烟，吃起来的话经济实惠，安逸又对。好，不说了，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撒够了。我是想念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好久都没有吃面条了，今天呢正好一个人在家，家里面没菜了，所以呢我们只能吃点面条。这里还有2个番茄，这个是老板在内江给我买回来的，说是什么普罗旺斯番茄，他说好吃的很。这个番茄，好像是7块钱一斤啊，普通的番茄是2块钱一斤，我记得。我就要告一下，看那个普罗旺斯番茄到底有好吃。看起来和普通的番茄的话差别不大，但是有一丁点的差别。大家见到过这种普罗旺斯番茄没有？番茄煎蛋面看似简单，实际却有很多朋友都做不好。今天呢，我就把这些小技巧全部都教给大家。做番茄煎蛋面的番茄，我们不需要烫皮，去蒂过后把它切成小壳块。从我切开来看的感觉的话，和普通番茄没有什么差别。要等会儿点吃了之后，才知道它贵在哪里。做一碗面2个番茄的话，还是有点奢侈的。其实2个番茄可以做2碗面，一起炒出来，等一下明早上也吃面。做番茄煎蛋面，很多朋友认为第一步就是煎蛋，错。第一步我们要制作一个番茄的原汤，这个面吃起来才过瘾。锅里面来上一点新能源的猪油，一定要用猪油炒这个汤。炒花过后下番茄，先用中火慢慢的炒，把番茄炒融，炒翻沙。番茄炒至这种翻沙的状态，下入清水。家庭条件比较好的可以下骨头汤。烧开后转中小火熬煮过10来分钟的时间，把番茄的味道彻底熬到这个汤里面来。这个汤已经熬来差不多了，调味盐、鸡精，来一点点胡椒增鲜，就不需要过多的调料了。大家看，这个番茄基本上已经熬至融化的状态了，有点安逸哦。现在关火，先把它倒出来，碗内打一个亚子生的鸡蛋，用筷子把它打散。现在另起锅来一点油，下入鸡蛋，把它煎一下。喜欢吃荷包蛋的朋友就不用打散了，当然我还是比较喜欢吃这种打散的蛋。给它翻个身，两面煎至金黄过后，给它倒出来避孕。把熬好的番茄汤倒入面碗中，另起锅，水开后下入2两面条，再放2片菜叶子，煮熟后加入番茄汤里面就可以。将才煎好的鸡蛋给它盖上去，也可以把面煮好了再煎，这样子鸡蛋吃起来会更加的脆一点。甩上一点性感的葱花，美味继承。不好吃你来找我。非常好吃的番茄煎蛋面就做好了，真正煮出来面条爽滑，鸡蛋酥香，汤汁带着浓郁的番茄味，吃起来超级的过瘾。喜欢的朋友可以收藏着，有时间的时候试着搞一下，不喜欢的免费看完就撒个。